防疫层级升高到第二级，那么已经有很多的措施出来了，包括双铁啊，已经不能吃东西，也不能买站票了。好，那么另外麦当劳啊，首先第一个已经开始启动了实名制，还有呢，其他像是大卖场啊，也都是实名制。那包括一些超商，比如说厕所也不外借了。好，那么很多实体活动也都停止举办。那尤其是夜市也要采取实名制，保持社交距离。那当然有些人就会说啊，这个很难了，摊商就是很头痛，说什么谁会为了吃一碗什么刨冰，然后就留下个人资料啊、所以他说有时候实行起来有问题的话，那干脆不做生意好，干脆收摊了。好，那么刚刚还有大家提到很关心，见问阿中部长的是，受到疫情影响，台股盘中重挫了1417点，创上史上最大跌点。那么刚刚提到了我们什么时候要升到三级，请跟我们看下一章哦。那么三级的目前好看到没有？就是刚刚讲的，好，一个星期出现3件以上群聚，还有单日确诊10名以上都是不明感染源的本土病例。那么一旦这样子，就是三级警戒了。外出戴口罩，室内5人，室外10人以上的聚会，好，群聚的社区民众必须要配合筛检等等的。好，那目前看来呢，这个是三级。那么现在感觉起来呢，必要的时候搞不好连第4级封城都不远了。那么刚刚这个邱淑媞前署长是说呢，干脆企业自己先封起来吧。问题是你封，你要封到什么程度？你会严到什么地步？我们都没有经历过，那么当然希望不要经历过。宝珍，我觉得的确哦，因为这一次其实本来大家想说今天下午会不会就直接提升到3级，然后包含其实早上的时候陈时中部长他也一度是有点说溜嘴嘛，他可能一度脱口觉得应该是会到3级，大家可能实际的再去观察了一下，台股今天的状况，还有包含到实际的一个数据到底是怎么样，他们可能在公布到什么程度，我觉得这是他们今天其实在记者会当中可能有所保留，因为包含我们刚刚有讲到基隆的案例怎么就消失了，因为其实今天有去问到这个林佑昌市长，然后其实包含陈时中部长早上被记者问到基隆案例的时候，他们没有否认哦，但怎么到记者会就消失了呢？这是一个补充一下，好，1217是基隆的，但是他的新闻稿写的兵荒马乱，他新闻稿只字未提到他在哪里，对，在哪里发生，所以今天看起来是真的很乱，因为案例实在太多了。只有刚刚基隆他提到说照长庚嘛，是不是？就是1217那个案例是基隆的案例，是吗？对，对，所以我觉得其实现在哦，他整个已经是有点，说真的已经有点兵荒马乱，然后包含到现在其实大家会觉得有点难受，是因为明明我们之前防疫的上半场做得这么好，为什么到下半场开始变得很混乱？那其实我不知道大家有没有印象，其实在前阵子就包含从台北刚开始的清真寺的一个议调就已经开始，当时其实柯文哲市长还有包含黄珊珊副市长就一直在跟中央说，为什么你们给的议调资讯会这么的不完整，为什么地方知道的资讯会这么少，还有包含像侯友宜市长也是如此。所以其实双北当时在首长都已经有去跟指挥中心有所反应，但是大家如果有印象，当时陈时中部长他的一个说法是什么？不要太不满，中央跟地方要互相合作。我觉得说老实话，到了那个境界哦，就是还要用这种说法来搪塞，其实真的不是国人愿意看到的，就是指挥官该有的一个说法。但我觉得像昨天其实柯文哲市长他有讲到，因为现在这个疫情真的已经是升温到一个大家之前没有去遇过的地步了，所以现在你说去抓战犯或是你去救责，或许其实真正帮助并不大。那我们也不一定说就是要去骂他们，而是我想要去提醒蔡政府的是，当民间有声音给你建议，或是在野党给你建议的时候，希望你不要第一时间就觉得大家是为反而反，好像就觉得你是不是刻意来攻击我，然后立刻就被打成中共同路人，又或是呢，可能网军就莫名其妙又出征了，所以大家不敢讲话，那变成说中央指挥中心他自己可能怎么做怎么算，他怎么说就是怎么算，所以大家不敢讲话，那就觉得好吧，那反正你既然看起来好像蛮有把握，那不然我们就相信你嘛。重点是人民对你的相信，走到现在乱成这个样子，我觉得是大家完全没有办法去理解。那我们再接着往时间再往后推一点点，就来到了华航跟诺富特的事情。这个状况哦，其实最刚开始的一个破口，如果大家有印象的话，也是这几天网络上大家一直在询问的说，这个防疫破口是不是范云立委？好，那我必须要去讲，的确可能委员他自己会觉得接受到了机师这边的一个澄清，那他也想要去开协调会，我觉得利益或许是良善的，但他有没有稍微先去
思考一下，去年底的时候，纽西兰机师当时他爬爬照的事件一发生，大家就觉得，哎，那这样是不是机组人员的这个检疫应该要再把它变得更再紧缩一点，并不是像原本那么宽松，他可能三天或五天的居家检疫就已经可以爬爬照。那就把它再缩紧一点，后来好不容易变成7+7，那大家想说，哦，那政府应该是有做出相对应的一些作为嘛，你的确是有把它变得比较严谨，好，我就相信你。就到后来又莫名其妙的突然又开始放宽了5+9，然后3+11，到底这中间是谁做出这个决定的？请你们拿出会议记录，请你们拿出有哪些专家的背书，还是政府你自己觉得这样子的作为是可以的，所以你们就认为那我们就3+11也没有关系，毕竟其实的确机组人员也很辛苦，他们其实这样长期飞来飞去，然后还要去接受这样子的居家检疫，其实也很辛苦。但我必须要去讲，其实各行各业现在碰到这个状况都会变得越来越辛苦，因为大家必须要去一起去遵守这些防疫的措施，这些升级，这些的不便，甚至大家已经开始有点担心说，哎，会不会有这种所谓的21天的封城的行动出现，所以其实大家现在可能心里要先有一些预期了，已经要有一些心理准备，包含如果真的你可以去打疫苗，你先去打，或是说我们平常自己该做好的一些防疫措施我们去把它做好等等的。好，那我们再回来讲到刚刚这个机师的这个破口的事情哦，其实当时呢，我们在看到是在昨天的时候，范云立委其实他有在把这个脸书上的文章，他有在写到啦，就是他把所谓的会议记录啊，然后会议通知啊，还有包含就是这个机师这边的澄清，其实他都去做了一个公布，他想要去反击说，并不是他去介入，他只是去把大家叫过来，然后大家可以好好的聊一聊。但问题是后来大家发现，哎，这个结论怎么会变成说你4月11号之前就必须要中央的答复，你这样子就没有在逼人家嘛。好，这个就是大家比较没有办法去理解说，那他现在再出来想要反驳的理由是什么。但现在还有一个小小的阴谋论啦，就现在呢，其实我看网络上也有一些人就在猜测说，哎，感觉现在是不是这个范云立委好像快要变成戴罪羔羊吗？因为现在呢，有一种揣测是认为说，会不会是大家希望把这个火就停止在范云立委这边就好了，然后不要再往上烧了。然后一烧会烧去哪？陈时中部长、苏贞昌院长，还有蔡英文总统。如果真的一路这样子往上烧的话，那真的是不得了。那我们再看一下昨天的时候，蔡英文总统在我们疫情升温的当下，他竟然在脸书上选择做了一个 banner， 然后上面写的是4个不同意，台湾更有利。他在推广他的公投，他在希望不要让人民可能对民进党政府有一些太多的一些反击或是反抗，所以他竟然在这个当下他去做出这样子的一个宣传，这让大家那个火又整个烧起来，想说你到底有没有搞清楚优先顺序。那我刚刚看他脸书已经改了，变成要防疫团结，对，他现在后来又变了一个说法，所以我觉得其实自己就是蔡政府可能也有去发现到现在这个状况真的是越来越不妙。然后另外就是刚刚其实一直有去讨论到普筛这件事情，好，其实之前呢各方其实都有问过说是不是应该去普筛，或是你去扩大筛检，你不能普筛你至少扩大筛检嘛，因为大家其实就是不安心，想说会不会可能有盖牌这种事情发生。哦，当时盖牌这两个字一出现立刻被出征哦，就是网络上的那个回响是非常的热烈的，所以大家就变成不敢讲，说那不然就这样好了。但我后来去看了一下，其实星光医院这边有一个说法，他说因为这一次发生了华航跟诺富特的事件之后，医院呢每天呢通报采检数本来是1到2名，后来它变成大概20，增加到20到30人，所以检验量是成长了30倍。你听到成长30倍，好像听起来好像很，但其实你发现到是原来刚开始可能一天就只有去采检个1到2名，所以其实它那个数量是非常少，所以大家才变成说，那你现在是不是应该去针对特定的一些社区，你去做全面的筛检，你要真正能够去做到清零的筛查这件事情。我们已经不只是原本可能大家想说，哦，可能机师这边或是饭店这边去阻挡好就好。你现在如果已经发现有些不明的感染源出现在某些社区里面，你就必须要去针对它来做一些相关的调查。那我最后再补充一个。其实我觉得中央跟地方之间哦，因为其实前阵子其实地方上都一直有在提醒中央，希望可以把疫调资讯给得更完整一些，但因为之前中央一直不是很正面的去看待这样子的一个建议，所以我觉得导致到现在变成有点快要一发不可收拾。那我希望蔡政府接下来
一起努力，真的是我觉得不是只是喊口号，不是只是可能像刚刚蔡英文总统又在中常会前去发表的那样子的一个说法，然后呢会让大家觉得说，哎，你看你又在文青式的语言是不是在喊口号等等等的。那我希望真正能够去做到中央跟地方之间真的去做好合作，真的要团结，中央你掌握到哪里的资讯麻烦请给地方，因为之前发现到一个非常可怕的状况，地方上并不知道机师或是机组人员竟然在社区有做居家检疫这件事情，这是一个非常可怕的事情。如果地方政府他没有办法去掌控的话，那你看未来如果他成为一个破口，完全不晓得，然后中央他自己以为他可以去掌控这一切，他可以去把关全局，但没有发现到其实地方上是可以去帮助你的。所以我希望其实中央真的可以在这件事情上面，是不是可能在流程上或是 SOP 上或是未来的一些应对的防疫的措施都可以去做一些调整。立刻订阅中天电视，支持监督的力量在中天。中天新闻不会消失，只会更强大。